亲爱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好，你所收听的是快乐联播网新闻线上 online 直播，我是联合朋友杨杰。今天节目当中呢，一起来跟大家聊聊关于我们的这个水情的状况哈。因为大家应该透过咱的这个媒体哈，冇看到，其实我们在高雄市的部分呢哈，当然我们一起来做一个准备，就是哈。这个抗旱的部分，哎，因为就顾不得哈，没有下大雨了哈，所以其实呢，在我们的用水的部分，大家也都很担心说啊，会不会说没有水可以用了哈？今天节目当中，很高兴邀请到的是高雄市政府水利局我们的总工程师蔡义勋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蔡总好，嘿，你好。是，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水利局中港联署，是，大家好、那今天呢，请我们的这个蔡总工程师呢，跟大家一起来聊，就是我们的水情的状况啊。因为其实杨姐也看到我们在昨天哦，我们的市议会当中，其实陈其迈市长也有回应所谓的多元水源的一个确保方案，然后就是讲今麦天气哦，你唔是讲足久无落雨。啊，不就是一下就就多啦吼，所以有时候我们在因应水情的状况，到底该如何去做一个调配？啊，我大概都有水塘用啦吼，那是不是这边呢？我们的蔡总工程师跟大家聊一聊呢？好，好，主持人你好吼，原则上吼，咱高雄的用水吼，大概会当讲，因为咱高雄得天独厚，伊拄啊伫咱的高平溪流域的边啊，吼、啊，所以咱的用水大概有几个来源。第一个就是高平溪的地面水，所谓地面水就是中央山脉岸的河的时阵，伊就顺着高平溪、老溪这样一直下来之后，所以咱就是伫大树遐有设置一个所谓的拦河堰，甲水炸开了，啊，甲水抽来。咱高雄市家来淹，这就是风水期。如果比较久没有下雨，就会进入所谓的枯水期的时候，咱就会取用咱的浮流水。那浮流水之后，然后我们还有所谓的地下水的取用。然后如果工业用水的话，我们会用污水处理厂处理完的去再做再生水来使用。所以在我们的高雄市，咱高雄市来讲。如果一整年的总雨量、总水量来看，其实是用水是没有问题。现在的重点就是讲，伊有当下落真济，有当下无落的时阵，这个水，咱要安来有效的利用。你啊落真济的时阵，伊就全部拢流去。是。咱即马就是想办法讲，上好的。解决的是讲，咱来做一个水口，咱就会当把迄水拢藏起来，咱规年来用拢无问题。啊，不过咱今就是因为环境的变迁，要做水库，包括以前的美浓水库、高平大湖，迄拢有计划。不过因为环保的意识、然后那个生态的影响、还有整个对周边地区发展有一些影响之后，这一些好像到最后都没有定案。但是我们现在就朝向。高雄的水是没有问题，但是我们要怎样多元开发，而且在某一个时间点用什么水来做一些相关的调配，来解决整个高雄包括农业、民生、产业的一些相关的用水的问题。是，因为多少行家蔡总在开杠啊，因为高雄市吼无大水口嘛吼，没有那么大的那个大水库把水存下来，所以有时吼咱的水像拄只讲的。你隔壁溪的水遐尼大，啊是落伤济雨，哎雨水吼，哎溪水哎流流流，啊你也无甲伊钳掉的嘛是流去大海啦吼、所以其实我们一直以来，其实高雄市吼高平溪的这个水，有一些会我们知道会抽去台南。对，包括着台南南化水口啦，啊都讲甲蔡总爹开讲吼。其实台南的这个大水库增温水库更加大了哈，更加大小块了哈。其实现在目前的话，也在520那一天，有做一个通水的测试，就是讲火熊的水也当哈来这机关，然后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事情呢，给大家报告一下。好、这个部分哈，以这个原理就是安尼啦，因为水资源哈，它是属于中央要全省没有全省的、全国去做一些调度。那比如说在南部地区哈，嘉义、台南、高雄，包括屏东的部分，要去做一整体的考量。欧兰那讲诶，咱高雄得天独厚，刚好有这个高平溪，咱个有拦河堰。风水的时阵，
伊个观念就是讲高雄，咱市长讲个嘛，高雄有水无库，嗯，即、這个库就是水库，水库、嗯。啊，台南有库无水，無水嗯、所以无水就是讲伊即个水库拢是爱靠落雨来灌入去。嗯，啊，迄年落雨无理想，也是落了无够济，落了伊个在嘿，对，啊，伊个水库就欠无够济。哦，啊，不过咱高平个水啊，落雨了就是非常大，咱真。好法度，进前就捌做一条南化水库连通到高平堰的，所以咱伫甲仙，嗯，遐做一个南河堰，甲水欠去南化水库，啊，高雄遮有咧欠水啊，啥时要联合调度，嗯，啊，不过南化水库是较小，嗯，增文水库是较大、嗯，哦，啊，所以一进水利署，佮开始做一条对南化水库搞增文水库的连通管线，爱多阿伫今年5月20日，他已经工程完工，正式来通水。那就是说，我们高雄有水的时候，就会存到南化增文，然后等到大家都没有水的时候，再用增文南化这边来去调度，来共同来使用区域性的调度，嘿，来解决说高雄没有水库存水。啊，台南的水库水源不够的问题，来做一个区域性的监测的科流，是大概是安尼。就是有水的时阵吼，咱高平溪才会当抽过去南化，还是詹文水库啦吼，就是去欠水吼，欠起来啊。等到咱高雄需要用水，那是较欠水较有遐吼抽转来啦吼，来这种储蓄的概念，对，储水啦，储水的概念啦吼。对啊，当然即嘛。都只讲到吼，极端气候就是有时落无济，然后就欠水啦、嗯；啊，有时落就大了吼、嗯。所以其实，在枯水期的时候，我们也是有工作要做的哦，吼，对不对？吼，有一寡，比如讲清淤的工课啦，你也看到有一寡土，那个土沙，然后淤积太多了，我们可以做一次的一个清理啦，是不是？这边也跟大家报告一下。哦，好，那就是因为咱的河川或是我们的区域排水。它其实有肩部的防洪或是一些排水的需求，嗯，哦，阿利亚落雨来的时候，你这拢塌掉的时候，你有可能就会造成淹水。是，那我们通常会在每一年的汛期，所谓汛期就是5月7日到11月底、嗯，这就是人工的落雨的汛期的时间。啊，汛期啊过了，我们就会做一连串。先去检查，是啊，检查看伊有积个有无，啊，这边落雨来，迄沙啥有沉底，塌底个卡无，嗯，啊，阮伫汛期前，当年的4月进前，就会去做一个全部的清疏，嗯，哦，来保持伊水路的通畅。这个部分是指要去做防汛的需求，对，哦，啊，第二个部分，你可能会讲到咱高平溪。诶，部分，因为高平溪坦白讲，自从莫拉克风灾之后，因为那时候整个地震，莫拉克风灾下很大的雨的时候，有一些崩塌，有一些土沙都会淤积在上游老龙溪、高平溪里面，啊，顺便要去做一些清淤，啊，一些疏浚的话，因为它高平溪的砂石是可以用的，也可以做我们的营建建材，建材。好，那每一年我们现在。有在做一些相关的清淤的时候，现在还有另外一个功能，就是可以做地下水的补助、哦、地下水补助，对，因为咱谈到讲啊，这边个水伊啊，咱哪拢卖差伊，伊就来的老了呀。嗯，啊，咱有做一个南河堰炸开抽水，啊，不过咱啊，搁伫监管较适当的所在、嗯，配合咱这疏浚的时阵，挖一窟的时阵，啊，再搁小块炸一下。或者有一窟水伫遮，会当冻伫遮了。嗯，冻较久的时阵，伊下渗、入渗的几率就会比较大。对，啊，这通常伫所谓咱咧研究啊，诶，迄个咧，迄叫做地下水补助的敏感区、嗯，就是讲你伫即搭遮，因为地质状况只要有水，遮伊就湿落。湿落去。啊，即嘛湿落补助地下水了，咱伫遮抽开的时阵，都有水通用。都有水通用、嗯，啊，咱咧抽嘛，袂讲抽甲打起，啊，伊再个补，哎，做一个平衡。是。永续水资源的概念啦。因为这个，我觉得这个有点像水田嘛，哈、哦。对。因为都像刚刚蔡总咧开讲的、就是，像这种水田的、就是讲。
比如讲，有种地瓜的朋友，应该是都最种水田嘛，哈、对。啊，可是有的田，也可以不用种啊，直接有水在那边就可以了，是不是？不，虽然很多啊，这不进前讲的，我讲的大概是日本的日本的案例啦，咱日本熊本。你嘛知道，伊大概有120万到130万的人口，但是它全部都是采用地下水。嗯，然后这个是我在文献上或是一些网络上的取得的资讯啊，以及它也是有一个阿苏火山有一条绿叫绿川的，它其实的地理条件跟我们高雄是非常像。嗯，然后它也是没有水库哦，啊，但是它就是全部都取用地下水。那它的提点啊，啊，但是它就有制定一套管理地下水很好的制度，而且它会下面抽上面补啊，那它的上面的补的方法，就是因为它上面中上游上面都是种水田、水稻田，嗯，啊，你啊咧种地下水，当然爱灌水，是啊，爱即马挂了地下水的时阵，无地下的时阵，嘛农民嘛是佫继续灌水。啊！因政府的制度就是讲，你也继续灌水，你也灌三个月，按伊有一个计算，我就甲你补助三个月的钱，你灌五个月，补五个月的钱，来保持因的地下水可以生生不息，永可以来持续来使用。那、啊、这个在联合国也对它有很大的认证，这个是可以让我们去做借鉴的哈。啊，所以咱伫高雄，咱高雄家，伫咱的美浓遐，毛推一个所谓的在地自洪。嗯嗯。啊，在地自洪就是讲，伊讲你无种地话，平常时的时阵，迄是小卡卡无同。在地自洪就是讲，你有一块地，是，你的田花甲用屯落较悬的，四级围屯30还是50cm了，啊，有先去登记了。你啊落大雨来的时阵，伊的水就拢会伫你的田遮先欠这个30-50，是是，达区拢欠30-50，迄个量加起来非常大。哦，就大呢吼。落大雨的时阵，咱下骹的市区啊啥的，特别淹水，特别淹水。嗯。啊，即马阁会当补助地下水，啊，有先登记的参加这个计划人，水利署伊就会甲你补助钱。嗯。嘿，安尼啊。现在在美浓那里有推这个成效也还蛮不错的，那我们是希望这个可以越来越推广，然后让大家了解说水在高雄这边不是不够，是看我们怎样有效的来利用。对，这时阵那想办法给他强点，啊，给他慢倒出来的，啊，给他心里头卡，啊，咱来用安尼。OK， 因为有一挂乡亲吼，包括着某看的新闻讲啊。有一挂所在那种抽无地下水啦吼，啊是不是因为咱政府在挖这种抗旱水井吼，啊造成因吼无水通用啦，是不是拢政府这抗旱水井个水拢抽去呀啦吼，啊所以有时候民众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怨言啊，就是说怎么他抽不到啊，到底是什么原因啦吼？蔡总给大家解释一下。抗旱水井吼，我大概讲点，我们通常抗旱水井它是所谓的深水井，对，因为它从70公分没有，地下七十米、90米，有的到120米左右，它是所谓深水井。那但是一般农民使用的，因为那边做一个深水井，那个成本非常高。对啊，农民呢通常都是比较浅层的，20-30公尺，或是如果地下水会高的，它10几公尺就有的。然后它其实浅层的地下水跟深层的地下水，它其实是中间还有一个类似隔水层之类的，它其实不是说完全连在一起的，它有水脉。那我们通常是取深的，那农民的是浅的。嗯，好，那有一个就是说，等到枯旱期的时候，有时候农民就会反映说：“哎、欸，阿英的地有啥物抽无水？抽无水？”这个其实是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太久没有下雨，哦、包括它高平溪的那个水位下降，然后地下水位也稍微下降之后。浅层的都抽不到水，嗯，那你如果说，哎、欸，是不是完全是因为深水井在抽才造成浅层的影响？ 嗯，这个其实不能说完全没有影响，但是它的影响是有限的，是最主要还是因为枯旱的时候水位的下降，嗯，好、哦，那我们对于为了要化解这个，比如说是不是都做这些抗旱水井来影响这个，它其实水利署包括高雄市政府。它都有一些监测，
每一个地方都有一些监测水井、嗯、那现在也有一些相关的计划在研究这些抽水然后它的地下水位的变化。那像我们现在那一天市长在议会大概有回应，像我们这样监测之后，包括这一次的做一些相关回补的措施、嗯嗯嗯、我们整个地下深层的地下水位还是恢复到以前的状态的、嗯、那其实这个我们以后包括水利署还有这边会做一些相关公开资讯的揭露、嗯、就是说抽多少地方啊，今天水位到底啊，什么会到底，对、啊、来化解民众的疑虑、嗯、然后来跟大家多做沟通，是啦，让他了解抽地下水不是不 OK、嗯、不要超抽，哎、欸啊、我们有抽地下水又有一些补助的方案，这样来永续来循环，是啦，你要抽你们是爱补啦，对对 对, 對、啊、你都一直抽无补嘛是会无水啦，对 对, 對啊，都就是伤久无落雨，啊你一直在使用啊，就足够无落雨，有时嘛是会造成这个影响啦，对对对对，所以就让大家了解一下，不是讲吼咱政府去做这个抗旱水井，给你影响到，不是安尼啦，是，所以也是让大家稍微清楚了哈。哦，时间关系哦，电台差不多，等一下呢，我们到节目当中再继续跟我们的高雄市政府水利局总工程师蔡义勋继续聊，等会马上回来。是。这是一个上界快乐的所在，一切真自在，关心土地咱的爱。这是一个上界自由的所在，快乐爱台湾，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浓烟是火场杀手，火灾时向下逃生。楼梯没有烟时，才可以继续向下逃生。楼梯若有烟时，请立刻退回到室内，关门并将门缝塞紧，阻绝烟雾。开门逃生前，记得先摸门板上方测温度，门板已有温度或门外有浓烟时，关门塞紧门缝再开窗，打119求救。切记不要躲在浴室哦。快乐联播网关心您。母亲节迄天无法度为妈妈庆祝，真可惜。免艰苦啦，5月15是联合国订定的国际家庭日，各县市家庭教育中心5月中有迄个活动，会使带妈妈甲家人参加，感情更较好哦。活动的资讯要去倒位查询呢？会使上教育部家庭教育资源网查询，网站有哪有丰富的家庭教育资讯哦？安尼，我赶紧来查询。以上广告由教育部提供。快乐联播网，快乐狗狗屏97.5，快乐混家男92.3，快乐大台中89.5，快乐大台北89.3，快乐华东98.3，快乐配偶96.7，快乐红虾91.3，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快乐台湾，无限精彩，快乐联播网。今朝个现场，现场时间12:44，你所收听的是快乐联播网新闻线上 online 直播，我是你好朋友杨杰。杨宇在这部现场，真欢喜邀请到高雄市政府水利局我们的总工程师蔡义勋。蔡总好，听众朋友大家好，是啊，今天向大家开讲，就是因为水井的问题啦吼。啊，其实大家平常时都有水通用啊，很多时候大家跟吼啊，都有听过一句话，就是有水当思无水之苦，大家一定爱吼节约用水。啊，其实所谓的节约用水，就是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大家吼对于水资源要珍惜啦。啊，不过咱政府的工作就是要如何吼。开源节流，再就是如何把水留住。啊，刚刚蔡总上个段落也跟大家聊到，就是包含高屏溪兰河堰我们的水如何来做一个运用，还有抽到南化跟这个所谓的这个南化水库跟曾文水库的部分，我们有做一个连通管了嘛齁、嗯、所以诶当来这节多元的调配的利用了齁。那当然其实政府也一直在开拓我们的这个水资源，
开发水资源，还有所谓的再生水的部分，就是吼、哦、再生水的、就是有的水你会当搁来利用啊，包括着有时咱看到路边吼，哎、欸、有一些在洒水车啦吼，有时候比如这个路面上希望说可以保持一下比较干净啊，比如洒水车，而且用灌溉这个路旁的这些行道树啦吼，其实有时候我们政府也是有做多元的水资源的利用嘛，对不对哈？那大概报告一下。好，那所谓多元水资源利用哦，讲到一个再生水，行啊，上面有个再生水的，就是把水去做再生，行。那这个再生水是安怎做出来的？这个再生水就是讲咱进生活的一些废污水，那、比如讲咱的冲马桶啊、灶卡洗面啊，上面了，咱的留去污水共嘛，哈，咱的污水共通常是一种。干嘛写个嘿？嗯，啊，即嘛做用户接管，甲即筛水啊，是即泰格水接入去咱的污水处理厂。嗯，吼、哦，咱进高雄区吼，很多地方都有设所谓污水处理厂，比如讲红沙，啊，高雄区的中洲、中洲啊，污水处理厂、工山、南麻溪、大邱、基山都有所谓污水处理厂。嗯，啊，咱较早污水处理厂，甲即污水处理了，符合一定的标准了。那个就是污水放流水，再给它放出去，放出去了就流在海里面去，流在各种港，还是流走去。啊，不过咱现在说，啊，咱这处理过的水已经符合一定的标准了，出去了虽然会污染，啊，不过咱若把这水搁起来再利用、再治的话，那我们就设立所谓的再生水厂，在咱的污水厂的边啊。以水处理了本来要放走的，咱搁起一个再生水厂了，把这个水搁定处理过了，比其实咱会当看伊需要的水质，咱会当做甲伊比自来水的品质搁较好，啊，好来利用。啊，不过第一点，伊要做这个再生水的时阵，它可能成本会比较大哦。啊，所以伊这现在的再生水通常是都给一些工业用来使用哦，包括中梗哦、中铝或是一些相关台积电以后设厂的时阵，伊都会来用这个再生水，然后它是属于的绿能的一个部分。嗯，哦，那高雄区大概目前。开始营运的，吼、咱这是伫台湾嘛，是算进度走了较头前了。开始营运有两个厂，凤山厂，加迄个临海污水处理的再生水厂、这两个厂已经开始咧做啊。嗯，啊，另外未来咱伫南麻溪个工山个有两个厂，啊，个配合台积咧做了，和台积电用了，咱未来一年会当。大概生产220,000吨的再生水。嗯哼，好，啊，咱若想起伊家的厂，啊是啥物公司，啊是遮的工业，伊也拢用咱的再生水，伊就免用咱的自来水。对，所以伊就有这220,000吨的量，会当够来民生来使用。嗯，哦，这个就是我们。开发多元水资源的其中最重要的一环是，所以这部分就是咱的民生用水，然后民生用水的部分，我们平常自家用的吼这些污水，再去做一次的处理。啊，我讲啊，都讲吼蔡总讲刚刚呢吼，以前生活咧根本再生水根本有味啦，根本有状况。其实吼，哪里当想啊？其实伊咧做再生水，咱也想讲，咱一般较早伫咱的厝内拢会装一个滤水器嘛，或是用五道的滤水器。伊这個再生水原理就是讲，伊这是大型的滤水器，啊，伊即卖经过只处理过、滤过了，搁产生出来，咱来配合伊，比如讲伊台积电伊的要求会搁较悬，伊的水质爱啥物货，甲啥物程度，啥货甲啥物程度，其实伊也直接用出来，对伊嘛是爱搁先处理过，伊才会当符合伊咧用的需求，对，包括中梗嘛是同款。啊，所以咱做出来这個再生水，其实伊也会当可以直接比有一些某部分的水质都比自来水好。嗯，不过咱的法规规定，伊是不可供人体接触使用啦。是，所以只要和工业去用，就是机器用没关系啦。吼，对，和工业去用，啊，不过伊咧买水，伊爱开较侪钱。是，
啊，咱就想讲好，啊，你为什么伊买住来最较俗，啊，伊买这较贵，伊买用这，嗯，这就是一个，就是讲咱若欠水的时阵无，如果有限水，工业会先限，对，就是讲啊，因为台积电还是中共，你啊一工无生产。也让损失偌济啊，所以我也甲你保证用这个再生水，就是甲你签契约，你保证一天爱提供偌济量给我。嗯、所以我伫这个用水虽然我开较济钱，不、过我袂去烦恼讲我无水通好用。哦、我一条生产线爱停开，嗯、因为咱定下听讲，哎、欸、啊，台积电啊，他用水车去买水，是，嘿，一台水用水车去载，迄成本是非常大。嗯哼，啊。他现在配合我们这个再生水厂去有固定提供他水源，虽然他购水的成本比较高，但是他整个的经济效益还是非常的划算，而且也可以做循环水、滤水的再利用，这个也是一个很好的政策发展。那我们高雄市在这个部分也可以算是走在全国的最前面，是啦、啊，是这样。就是，其实我们大型企业也有企业责任，企业责任也有企业责任，然后，所以再来就是说，以不，比如说伊乃是每个用咱的一般的主来注意，它还是要经过一些它的过滤、处理、处理它的水质。对啊，所以不如来用这了哈。啊，还有尽到社会责任了哈。所以这部分的话，目前大型企业的部分都有在使用了哈。对。那再来就是，其实我们的水情啊，对于我们民众来说，就是说，其实这水情哈，大家怎么样去做一个监控？那再来就是有没有一个预警的一个效果了哈、嗯？那包含就是说，哎、欸，水情我们民众也可以透过政府，是不是有些水情的一个监测的一个网站，是不是让大家也可以共享这样子的一个资讯了哈？是不是？蔡总把大家共起来。好，那这一个部分哈，就是咱水利局又另外一个比较重点的项目了。咱谈到共享就是水资源的部分，水资源是全年度嘛哈。好，那水情对于防汛的部分也是水利局的重点工作啦。那讲的，当年四月底开始，五月初开始就是开始落雨。嗯，啊，即马落雨的时阵，咱得预防说哪一些地方会淹水或怎么样。嗯、那咱民众想了解的讲，哎、欸，啊，即马落这个雨对一带淹水，嗯、啊，阮兜头前这淹水的袂，啊，这有法度进前有法度解决无？还是我真要去地参加？活动还是我下班要经过安尼、那对于这个整个水情的预测、监控、跟预报、跟后续的反应，我们水利局大概最近有建立所谓的防灾的密网计划哦。啊，所谓的密网计划等于讲，在我们的某些雨水下水道里面装设一些监测器，来知道它的水位。包括结合我们气象局的一些降雨预报、还有我们既有的河川水位之后，然后收集了这些资讯之后，我们放在我们的防汛平台去做计算，对，去做分析之后，即使可以分析说，哎，预报提供预报两三个小时后，在某一个区域会下大雨，会下大雨，它的雨量大概是多少？那我们就可以说，哎，比如说我们前面这个临安路或是哪里。这里有没有可能积淹水，会去及时的发布一些相关的讯息，来让民众可以来降低一些灾损，或是避开一些灾害或是淹水的一些状况，事先预防。对对，那这个部分我们大概现在在高雄市的初期就是选择宝珠沟流域，嗯哼，那宝珠沟有两卡自洪池，啊也接爱河，它有整个的路网就是。排水网建制都非常绵密，然后我们现在已经建设好这一套，今年已经开始启用。嗯，那后续我们会针对高雄市全部的区域，会逐步的去做一些相关的建制。OK， 好，来最后几分钟哈，请我们蔡总跟我们听众朋友做最后的补充。好，那原则上哈，我们还是要呼吁大家，第一个要珍惜水资源。嗯，哦，那第二个就是说，如果有台风豪雨的时候，哦。我们水利局会发一些相关的简讯啊，或是我们有一些相关的防灾网站哦，可以让民众来多多的参与哦。那我们后续也会针对多元水资源开发跟我们的防灾防汛监控的部分哦，来尽一分努力哦，让
市民远离，第一个有水可用，第二个又不怕下大雨，嗯哦、那希望大家都可以安居乐业、哦、以上是谢谢，就是吼、哦，听众朋友，咱日常生活嘛是爱吼、哦、节约用水啦吼、哦嗯，啊，那些赛吼，我们其实有些。节水哈，就节水省电小妙招，而、啊、且对我们日常生活嘛是有帮助啦，大家可以省荷包也不错啦哈。还有就是，我觉得有一点要跟大家讲，就是如果你觉得说，哎、欸，奇怪哈，怎么这个月水费那么高？有时候你要小心哦、喔，可能家里面有一些在漏水的地方哦、喔。哦，去保护给大家提醒，因为杨姐我自己本身有过了，所以给大家提醒姐，我觉得水资源大家一起来共同维护，让希望哈、喔、大家日常生活都有水通用了哈。好，今天非常谢谢我们高雄市政府水利局总工程师蔡义勋来到杨姐的节目，感谢你，蔡总，谢谢，好，谢谢大家收听，我是杨姐，祝福大家有个美好的一天，我们下回再见喽，拜拜，好。